国小幼儿园的部分真的能够跟国高中采取相同的停课标准吗？质询台上炮轰陈时中停课标准放太宽，虽然蒋万安挥别过去三步软男形象，但最新台北市长民调似乎没尝到甜头。媒体最新北市长支持度调查，若台北市宣战沙卡都，蒋万安虽然以35%领先，但陈时中紧追在后，两人差距缩减到3%以内。这段时间我们就是努力的防疫，把该做的事情做好。虽然对于选举议题，陈时中依旧不愿多谈，但观察近期同家媒体三次民调，陈时中可说是急起直追，从去年底的28.2%一路攀升到今年4月的32.1%，但蒋万安则从39.7%变成现在的35%，陈时中支持度稳定成长，但蒋万安却苦于难以拉开差距。之前就预言蒋万安的民调高峰已经来到顶点。因为他没特色，又不够勇敢，讲话也不清楚。蒋万安近期主打年轻形象，还开 Podcast 频道，但在20到29岁族群中，陈时中、黄珊珊支持度都超过30%，蒋万安却只有20%年轻人相挺。尽管在60岁以上族群中，蒋万安支持度逼近50%，但陈时中南瓜年轻族群，还有40到49岁中壮年族群。看在台北市议员眼中，一旦陈时中真的披上战袍，对整体选情更有爆发力。他一定是一个最强的母鸡，可以打赢胜仗，而且能让我们民进党的席次能增加更多。尽管对于要不要选台北市长，陈时中始终三缄其口，但还没辞职，光是民调支持度已经对蒋万安形成莫大压力。三立新闻黄东峰、周凯台北报道。